身着蓝色晚礼服的冠军佳丽马竟领衔众佳丽一同喝饮留念。今天下午，终身健康第47届洲际小姐中国大赛总决赛暨颁奖晚会在北京星光影视园华美落幕。来自河北的27号佳丽马竟获得冠军，焦子琪获得亚军，贾婷获得季军，杨宏宇获得第四名，单世佳获得第五名，众佳丽带来旗袍展示，惊艳亮相。在总导演司海丽的指导下，本次决赛舞台融合了多种元素，打造出了绝美的舞台效果，让洲际小姐之美在舞台上完美绽放，同时也为在场的观众以及观看直播的观众们带来了一场听觉和视觉上的双重享受。旗袍展示媚而不俗，雅而不乏，泳装展示青春活力，性感迷人，晚礼服展示高贵典雅华丽霸气，让观众们全方位地感受到了佳丽们的独特魅力。佳丽代表们的才艺表演也同样惊艳四座，将东方女性独特的底蕴内涵表现得淋漓尽致。佳丽进行泳装展示，佳丽进行晚礼服展示，作为世界顶级选美赛事，洲际小姐大赛于1971年在阿鲁巴岛创立，赛事跨越全球120多个国家和地区，以宣传当地的旅游文化活动，推动旅游文化发展，加强深化国际旅游交流与合作为宗旨。洲际小姐中国大赛自2011年被华夏时代传媒首次引入中国以来，受到各大媒体和社会各界的广泛关注，早已成为选美界的超级 IP。 洲际小姐大赛线不仅仅是一场选美比赛，更是拥有美好内涵的旅游资源交流平台，将优质美女资源以及美丽产业资源完美注入到旅游文化产业的发展中。洲际小姐大赛一直备受媒体和受众的广泛关注，本届大赛更是在架空前，决赛当日晚会直播点击量高达1390万。据悉，2018年第47届洲际小姐全球总决赛也将于1月26日在菲律宾首都马尼拉与大家见面。本次大赛由世界选美组织第47届洲际小姐中国大赛组委会主办，华夏时代北京广告传媒有限公司、新疆华夏时代影视传媒有限公司、终身深圳健康产业投资发展有限公司共同承办。副获奖名单单项奖获奖名单：最佳企事奖27号马竞，最具亲和力奖12号叶伟俊，最具表现力奖4号詹奈希，最佳人气奖5号徐一丹，最佳服饰奖33号胡宁凤，最佳超模奖35号周琳，最佳材质奖21号李佳艺，最具潜质奖28号吕建宁，最具传播力奖16号刘嘉诚，最佳才艺奖26号吕涵如。十佳获奖名单：2号柯爱琳，38号单世佳，24号刘璐瑶，27号马竞，19号焦子琪，15号贾婷，1号徐熙，39号朱欣，17号杨宏宇，6号王文丽。